先选择采种，再选择客户，复制客户订单，粘贴到识别窗口，可以识别各种各样复杂格式的订单。如果需要新识别格式，可以联系客服。点击提交，如果出现红色是不识别订单或者错误订单。如果有错误订单，点击修改订单，可以查看和修改历史识别的所有订单。显示红色的需要识别的订单需要手动修改。手动修改之后，先点击校验。订单不显示红色代表修改正确，修改正确之后点击确认。吃码窗口输入号码下注的最大金额，再点击评估。评估窗口会显示风险评估值，风险值就是对应开奖特码盈亏值。切换预选上家，选择要上报的上家，可以看风险值大小，输入吃码值。吃码值点击+5或者-5，风险值会实时变动。或者设置我想最大输多少，在最大亏损输入最大亏损值。点击平摊风险，会计算显示风险值对应的吃码值。选择好了之后，关闭评估窗口，点击吃码，显示上报的所有号码对应金额。点击存储订单，点击复制上报，去粘贴给上家。吃码上报操作完成。扣存储是多次吃码才使用。结算使用，点击结算，输入开奖的特码号码，点击对奖，就会自动结算，显示所有用户信息。撤回存单是指撤回前面一次存单。清除存储是清除所有存储订单。清空键是清空所有识别订单数据，无法恢复数据。清空按钮请谨慎使用。